你靠到这边上，让它扔过来一点。到哪个位置？到那个外面啊？那个弯头那里，有点路那个位置啊？对。先把杆子架出去，因为这个地方的水深比较深，差不多有4米多、5米左右，所以说我们就选用这个6.3米的杆子吧。收紧抬杠灯，出去。这边这个撒了2把9米，应该半个小时之内应该不会有什么口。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长杆拿出来架上去，吊翘嘴杆。吊底的这根杆子先蚯蚓穿上去，底下如果有口了，我们就可以来好好的吊这根杆子了。好，走你。打边了，走你！听说吊翘嘴的话，频率要搞起来啊！甩打边，走你！哇，歪了。终于上鱼了啊！蚯蚓开口了，是吧？啊，耕地来了。来，大鲫鱼又入库。重鱼，又是鲫鱼，这个鲫鱼可以。走你，可以吧？可以，这条大。来鲫鱼了啊！所以说它还是喜欢吃肉，你看，蚯蚓、生蚝，直接吞进去了，吃的太深了。你看，入户啊！野外的这个鲫鱼的话，它还是喜欢吃这些蚯蚓啊、虫子之类的。这个就是放在这里等，看它能不能等来一条。又是大鲫鱼，我回来了，买到水了没有？买到了。又上鱼啦！你走着掉了好多了，全是鲫鱼。多不多？我看一下。可以的，还可以的。俺瞅瞅。你看，那下面还可以哈。不错哦。哦，有穿条也来吃蚯蚓。来了，又是鲫鱼。哦，又是鲫鱼。再看着啊。好。我把它杆抛出去，然后刚才朋友说把饭拿过来了，我去拿饭，好吧？好。鱼竿别让它拍跑了啊！好。我回来别说鱼竿没了。好。风一样的男子。带了2盒蚯蚓够用了。然后炒面还是炒粉干？来吧，多吃吧。那里还有个蛋给你啊。哎呀，还有鸡蛋那个。我去那里坐着，边叫边吃。现在12点多开始停口了，管它。
饲料勾一些下去，我也休息一下。啊，下面都是虫子，啊，嗯，快被抬走了。吹一下，这个蚊子好多哈。嗯，现在饲料勾一点下去之后呢，留一下窝子，我也休息一下，太热了。休息。挺甜的，要不要？我不要，给你削一根。我不要。希望这点雨能下下来，雨就不太高。现在真的要下雨了啊！大风大浪来了。干嘛？你怕被风吹走是不是？哈哈哈。诶，中鱼。这个鱼大吧？好大的鱼啊！鱼子大，一锅炖不下。抖抖。这么大的钩，它都吃得进去，要命了！走吧。现在就下点雨之后，鱼口应该会好起来。如果半个小时之内还没什么口的话，那我们就撤了啊。其实下完雨之后，这个鱼口也不是很好啊。嗯。算了，不钓。大不大的？也可以大。全是鲫鱼。那也不少啊。全是鲫鱼呢。钓的很好了。走你！哎呀，10斤少不了。撤了，撤不撤？没口了。这鲫鱼还是比较匀称的啊，不大的。哎，走你！哎呀，走。这个还是挺漂亮的哈，松阳哈，是不是？对，下过雨的松芽。